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宁。我们现在在新疆若羌，我们在这边做和田玉。然后最近呢，家里的60多亩红枣地，这个红枣可以发货了。然后咱们最近是帮家里带一下这个红枣啊。然后今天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给大家发的这个货，先看它的干度。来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听一下这个声音，干度都是特别好的。因为它包括有枝头的和这个，它所有的干度肯定是不一样。像里面有20%-30%的这种干度，基本上拿手捏，现在已经捏不动了，拿手捏都捏不动。但是有一部分可以拿手捏动的，但是这种捏不动的基本上占20%-30%。可以听到这个声音，嘎巴嘎巴。现在我从这里面挑出来4颗红枣，然后给大家采一下看一下。小白身高1.83米，然后他的体重是85公斤。来，你看，踩都踩不动这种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你看，你看这种，你看一踩都这种，这种干度非常干，像这种干度，拿手都是捏不动。然后把刚才采过的枣咱们拿去喂驴吧。不然我手上呢，我哪里有时间？没空。这些都是挑出来的不好的枣。这个镜头咱们不剪，一镜到底，不然的话害怕有些又说闲话，说我们把采过的枣放在里面。这个驴咋这么爱吃枣呢？哎，又来了，走。对了，有没有小伙伴喜欢这种很精致的这种碧玉小手串？这个女士戴着可好看了，或者小女生戴也漂亮。小伙伴们，像这种干度的话啊。为什么我们今年把这个干度弄得这么好？是因为去年做红枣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也没有任何的经验，就从地里面把红枣收下来就差不多了，然后就给小伙伴发了。结果有一些小伙伴，反映这个湿度，这个干度不太好。然后今年呢，咱们就，晚收了将近1个月的时间，然后把这个干度弄得棒棒的。然后呢，我看了一下，这种就是特别干的干度啊，能占20%，然后就说是。很干的这种干度大概能占到一半的样子，然后70%-80%的干度吧，大概也能占个差不多40-50%的样子，是不是啊？小伙伴们，今年大家收到这个枣子以后啊，还有什么意见，大家再提一下，然后明年在做枣子的时候，就是尽量规避一些小伙伴们提出来的问题。如果有需要和田，你别看我一口，我紧张的很。如果有需要和田玉的，可以找一下我。最近卖红枣都把玉石给耽误了。好了，关注我，我是阿宁，勇闯天涯的日子，咱们彼此陪伴，拜拜。